再来要寻求下一场比赛，再来看看。是。接球出棒，打得很强哦，车补边哎，哇，代打建功的是梁家荣。哇，这个打击如果是在先前有出来的话，这个战况都会不一样。啊哈。虽然是落后10分哦，不过打击的一个战斗力还是一样持续着哦。等一下曾俊岳的一个释放点哦，出手点感觉球都偏高了。哎呦，就这一棒捞得很高很远，要开界力，真的要飞出去了 ，Home Run！ 哇，在十局下半啊，没有人出局，先逃了2分回来。游打很重要，本季第5轰啊，而且在复赛之后啊，真的主场的这个全垒打产量、啊、感觉比较恢复正常啊。所以我们说在复赛之前啊，3到5月中啊，整个主场只有2轰而已。是，哇，林文月这一个打下去真的是2分给要回来了啊、哦。但还是回过头的问，就是、常常就是你只能投一局、啊、是就不要执着两局、就包括先前对，其实乐天也是有类似的调度啊、也是一样的，常常会遇到这种反而就好用感觉继续用，那第二局又不一样，有落差、对对。但这个全垒打其实对于富邦来说也不见得全是坏事，这样垒包是空着的，对对对，毕竟还现在还领先2分啊、哇，这打出去很潇洒、半跪姿的在那边等待看球到底是界内还界外，能够上垒是一个观察点。对，哇，这棒打的也是不差，让他落地成为一支安打，那这样应该要换了吧？这个，这样我们不是客队，没有办法说。但是你真的这一局的曾俊岳跟前一局是有。所以复赛之后也都是以替补为主，啊，发动战术啊，抓到了，那会不会要挑战呢？因为还有一次先到没有错，还蛮明显的啊，这颗球。好，所以应该不会改判了，而且花的时间也就比较短一些了。是，那就是盗垒失败。4个坏球，哇，那刚刚的盗垒失败，哇，4坏球保送，这个往结果论回推，如果没有跑的话，现在是满垒哎，哇，这棒打出去啊，真的穿了，是一支安打，那先看二垒上的跑者是停下来，因为不想冒任何的风险。它代表，因为光是拼回来1分不重要啊，那要的话就是至少2分起跳，而且又是廖健富。哎呦，丢到人了！哇塞，那先送一分，出生球！哇，真的是。那现在追平分在3垒了。哇，真的是。林晨飞想躲还躲不掉嘞。哇，这场比赛这样，林晨飞连着2场都有触身球，他上一场被副棒的时候也挨了一球。再做了一个重播，主要是有没有先打到手啊？我们要慢动作再来看一下，所以有打到啊。主要是先插到了你的手臂，就是有护肘的那一块啊。是。那你后面再去碰到球棒，那就是另外一回事啊。年的是，而且这么年轻就面对这种压力，然后面对这种比赛啊。再走一个外角，这球打出去，向后退，没有接到，那比赛结束了。哇，那这次是再见安打了吧？哇，第二分也回来了，那这是马杰森敲出了再见安打。10分的情况之下打了5分回来赢的比赛，这什么比赛啊？在前面半局，哇，富邦攻下4分的情况下，10局下半，哇，乐天是所有打者通通上垒，是，唯一的出局是在盗垒失败，8名打者通通上垒，追了5分回来，所以呢，最终反倒是10-9。1分之差气走了富邦，哇，那这个对于乐天来说啊，
这是一场重要的一个胜利啊。嗯，那也要恭喜马杰森啊，今天应该会让自己印象非常深刻，除了再见安打，没错，还有一个六星级的超美记守备。我们先稍微休息一下，待会呢有 MVP 的颁奖。永清啊，看完影片不要忘记给我们按一个喜欢，还没订阅的朋友帮我按一下订阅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这样就不会漏接每支精彩影片哦。